也毋过，这个春游补助是互旅行业真火大，因为3月到5月，本地就是国内旅游的大月，政府的补助颠倒互旅行业来吃亏。交通部长林佳龙早起伫立法院备询，毛立委甲质疑，讲这个暖冬补助成效都还未出来咧，就马上来推出着春游的补助，这根本就是咧压钱。观光局才公布春游专案，交通部长林佳龙一早到立法院备询，马上遭受立委的质疑。进前暖冬补助成效也未明朗，如果推出春游，只是咧压钱。你撒的是人民的钱呢，你要先让大家知道说有效益，效益在这里就是怎么样，那才有下一步嘛，是不是？各位委员报告啊，如果没有效益，就不会有上百万件申请案，现在会导致这么大。这是两回事哦。林佳龙讲，暖冬方案提高专台大房将近3成，才会再推出春游方案。不过有旅游业者埋怨，这3月到5月其实是国内旅游的旺季，春游补助却颠倒吃亏。像原本已经订好的人客，听到补助，打电话来要求每一个人扣500块，地属业者爱先贴钱。如果我们以台湾的这个观光旅游来讲，确实也许每个地方不尽相同，但整体来讲，就是淡季的时候呢，政府在进场，那其他的就维持市场的一个机制为主。那而且我们也希望做到特色的一个行销。政府行销地方特色，爱民众行出户外，促进观光，不过是不是真正有效益咧？看来还阁需要观察。